大家好，这里是一球，今天还是给大家带来一个教程。今天的教程内容是传中，视频的原链接呢，我还是会放在视频简介下面。今年的传中啊，不是加了好多种方式吗？L 万加传中、R 万加传中、两下传中，跟以往不太一样。视频原作者呢，发现了其中一个操作呢，特别的高效，并且可以重复，而且达到不错的进球转化率。我已经在周赛中试过了，效果非常好。这个传中是不是可以翻译成高飘传中啊？反正就是按着 L1 或者 LB，然后加普通的传中就行了。它的这个弧线啊，跟普通的传中多少还是有些不一样的。如果想让这个传中方法有效的话呢，你要注意一下你的按键设置，把传中这个辅助啊调成半自动。要完美的完成传中到进球这个过程啊，你需要记住三件事。第一个事情就是传中时候的距离，传中的时候你要在禁区附近传中，离大禁区太远的传中啊会被门将没收或者干扰。第二点呢就是力量，力量的话呢你尽量要蓄满，因为这个传中瞄准的目标啊是后门柱。第三点呢，你就要观测一下你站在远门柱的队友了。如果远门柱的队友不够高或者弹跳不好的话呢，你这个传中没有什么意义，因为这个传球的弧线还是很高的，所以你需要你的接球人有一定的弹跳或者身高。关于传中时候瞄准的方向呢，原作者说不用考虑的太多，因为传球辅助的时候呢是半自动，所以你只要关心力量就行了。你跑动的是什么方向就是什么方向，只是按着 L1 加长传就可以了。最后就是关于终结呢，原作者也介绍了一个技巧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你点两下射门是大力地滚球，对不对？就第一下射门蓄力的话，头球的话，你按大力地滚球的操作，第一下蓄力，第二下再点是往下砸，这个效果会非常好。这个传中成功率高的原因主要是两点，第一个，这个传中的弧度比较高，所以门将没有办法干扰你这个传中。第二点就是你后点如果有高大球员的话呢，身旁的防守队员一般都是边后卫啊，边后卫一般身材都小一点。而且我有一个发现，就是你注意一下后点的队友，如果他是插过来的话，那样传的话效果最好，因为会有一个起跳的一个冲刺的感觉。所以这个传中本身上来说操作没有什么太难的，你只要把球带到禁区附近就可以了。关键是你要时刻观察远端有没有队友在插上。另外就是如果后点接球人的角度不太好的话呢，你可以尝试把球顶回中路，再由中路的球员完成射门啊，没必要非得必须直接砸进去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，希望这个教程对大家有帮助吧。如果大家还想看其他什么类别的教程呢，欢迎大家在视频后面留言告诉我。好了，我们下一节目再见，拜拜。